洋漫画。打造一个强大的王朝需要哪些因素呢？除了天时地利人和，有朋友说了，还需要一位强大的对手。正如秦初有犬戎，而汉初有匈奴，大汉王朝被后世称为强汉，与盛唐并列，是中国古代史上的最强音符。可在汉朝建立之初却非常憋屈，被北方的匈奴压得喘不过气来。汉朝与匈奴展开百年争斗，也在这场史诗对决中达到了无比雄浑的历史高度。这回咱就来重温一下让人心潮澎湃的汉匈之战。相传匈奴与华夏本是同源，当年商汤灭夏，夏桀的儿子淳维逃到北方，成为匈奴始祖。匈奴逐渐发展成蒙古高原上的游牧民族，以打猎放牧为生。可在3000年前，这种营收模式极不稳定，饥一顿饱一顿。每当匈奴手头紧的时候，南下中原抢劫就成了喜闻乐见的创收手段。他们劫掠粮食财物，杀害边民，每次南下都留下一片狼藉，百姓不堪其苦。秦始皇修建长城，又派大将蒙恬出击匈奴，也没能从根子上解决问题。楚汉战争时期，匈奴趁着中原混战的空当，不断发展壮大，统一蒙古高原，向东击败东胡，向北吞灭丁陵，向西撵走月支，占据河西走廊，实力空前强大。贪婪的目光再次南望中原，把新生的汉朝列为下一个打击目标。匈奴人擅长骑马射箭，南下中原时全骑兵出击，远处用弓箭，近战用马刀，用兵如草原上飘忽的风沙，有利可图就聚拢突袭，形势不妙就四散撤退，来无影去无踪。汉军以步兵为主，比骑兵差了一个维度，几十万大军被匈奴牵着鼻子跑，常有追不上打不着的尴尬，是一项高消费活动。汉高祖刘邦曾亲率大军迎战，却被匈奴骑兵围困在白登山7天7夜，险些做了俘虏。经过秦末7年混战，汉初的国力已十分衰弱，人口还不到战国末年的一半，缺粮缺钱缺马，体能透支，疲惫不堪，急需休养。汉高祖清醒地认识到，以这样虚弱的状态去硬拼匈奴这种难缠的对手，必将走上秦朝速亡的老路。于是汉高祖不得不采取以退为进的策略，向匈奴认怂求和，把皇族的女儿嫁给匈奴，定期给匈奴交保护费，用面子与隐忍来换取恢复与发展的时间。汉匈对抗暂时缓和，进入和亲的阶段。年迈的老皇帝又回想起鸿门宴，只是年岁已容不得他看到翻盘的那一天了。他浑浊的双眼望着北方，把无限的希冀都留给了后世。经过文景之治的恢复与发展，70多年后，一位扭转乾坤的牛人登上历史舞台，这就是刘邦的曾孙汉武帝刘彻。当汉武帝掌控帝国的方向盘时，大汉王朝已是生机勃勃，焕然一新。吃不完的粮食撑破了粮仓，有的干脆自己酿成了酒，金库里的钱堆积如山，串钱的绳子都放烂了也花不完。普通百姓不但能骑着骏马出行，还要讲究品牌，骑档次太低的马都不好意思跟邻居打招呼。乘着飙升的国力反击匈奴的课题又提上了议事日程。这时有聪明人打着算盘反对，还是和亲来的实惠，丢几分面子就能攒下这么大家业，还花那大价钱打匈奴，值得吗？后面的历史告诉我们，不但值得，还十分有必要。几十年间，匈奴已经膨胀成庞大的草原帝国，还征服了西域诸国，收着汉朝的粮，喝着西域的酒，吃着几家的回扣，养得膀大腰圆。匈奴以王庭为中心，分为左右两翼，东边是左贤王，西边是右贤王，空闲之士20-30万，把和亲的合约当成废纸，对汉朝步步紧逼，挑衅与袭扰变本加厉。
汉武帝看到了危机，若是此时不把匈奴打住，以后就永无翻身的机会了。于是在历史的岔路口，汉武帝果断拔出宝剑，一改70多年的隐忍退让，向匈奴发出了反击的怒吼，汉匈对抗进入了直接碰撞的阶段。眼见汉朝不听话了，匈奴大怒，大举进攻汉朝。可咱中原王朝也是从战争中走来的王朝，春秋战国以来出了多少强军能将，谦谦君子的微笑之下有一颗勇武善战的钢铁之心。汉朝家底雄厚，再没有用步兵追骑兵的无奈，一出手就组建了10数万精锐铁骑，还有一枚核弹头，这就是历史名将卫青。汉武帝曾派4路大军出击匈奴，3路铩羽而归，只有卫青一路孤军深入，直捣匈奴祭天圣地龙城，杀敌700余人，胜利凯旋。龙城之战不仅为汉武帝选出了大将之才卫青，也打开了汉军胜利的账户。从此汉军铁骑在卫青的率领下穿透草原的风沙，数次深入匈奴腹地，给匈奴以沉重打击。雁门之战斩杀敌军数千人，漠南之战杀敌数千，俘虏数千，缴获牛羊百万，朔方之战700里急袭，对匈奴右贤王部发起突然进攻，活捉数10名小王，俘虏15000余人，打得匈奴右贤王仅剩几百人仓皇而逃。为啥卫青总能大胜匈奴呢？除了超凡的指挥才能，还有3大高招。第一招，找向导。汉军去匈奴的主场作战，最头疼的就是两个找不着，一找不着人，二找不着北。草原大漠4面8方都长一个样，匈奴随便一个迂回撤退就没了踪影。大名鼎鼎的飞将军李广对匈奴的战绩输多胜少，其中一个原因就是路痴，几次因为迷路错失战机。而卫青特别重视向导的作用，策反匈奴人做向导，用土生土长的本地人指路，使汉军成了精确制导的弹道导弹，高效打击匈奴。第二招，提升马匹的体能。匈奴人在大战之前用给人吃的精粮喂马，所以匈奴的战马体能充沛，作战有力。这对财大气粗的汉朝来说就是小菜一碟。卫青下令用粟和黄豆喂马，富营养高蛋白，汉军战马如同吃了人参果，装上了喷气式发动机，保证了汉军战斗力碾压级的优势。第三招，连锅端。老话讲，跑得了和尚跑不了庙，匈奴骑兵能四散撤退逃避打击，匈奴聚居地的妇孺奴仆粮仓可跑不了。卫青把他们全部打包带回汉朝，带不走的粮食就焚毁，切断了匈奴军队补给恢复的可能。因此匈奴见了卫青，打一仗败一仗，败一仗就弱三分，动不动就被歼灭1000人。匈奴本来人口就少，哪里经得起这样折腾，只得脚底抹油，向北面的大漠深处撤退。可是想跑也没那么容易，汉军还有一位闪电将军霍去病，比卫青还凶悍。霍去病是卫青的亲外甥，从小就跟随卫青从军打仗，他用兵灵活，不拘古法，把奔袭突击的战术发挥得淋漓尽致。19岁时就指挥河西之战，歼灭招降河西匈奴近10万人。霍去病常亲自率领精锐骑兵，不带辎重，轻装奔袭，靠缴获匈奴的粮草做补给，极大地增加了军队的机动性和作战半径，常能出其不意，一剑封喉，给匈奴致命一击。漠北之战，霍去病率领50000铁骑对匈奴左贤王部发起总攻，斩杀敌军70000余人，几乎全歼了匈奴左贤王部，还穷追不舍，奔驰千里，一路追到汉海之滨，就是今天俄罗斯贝加尔湖。霍去病登临汉海，在狼居胥山举行祭天封礼，约等于在人家的床头柜上刻下到此一游，留下了封狼居胥的千古佳话。匈奴的主力大军基本都在左右贤王手上，
卫青打掉右贤王，霍去病打掉左贤王，使其生力军损失殆尽，元气大伤，失去了与汉朝掰手腕的实力。大汉王朝开疆拓土，汉匈对抗进入收获的阶段。汉朝从匈奴手中收复河套地区，打通河西走廊，在河西设立酒泉、张掖、武威、敦煌四郡，每一个名字背后都有一段非凡的功勋和传奇。其中酒泉名字的由来最为后世津津乐道。霍去病领兵攻打河西走廊，在这里占领了一座城池，为了庆功，霍去病把汉武帝送给他的御酒拿出来分给大家喝，但是御酒只有一瓶，这么多人根本分不过来，于是霍去病将酒全部倒在河水里，让大家跟他一起饮用河水，以示分享皇帝的御酒，军心大振。因为这个缘故，这座城池就被命名为酒泉。在卫青、霍去病之后，汉匈对抗仍在继续。汉武帝为了在战略上彻底压制匈奴，转头开发西域。西域被匈奴控制多年，不但是汉朝西面的威胁，富庶的西域诸国还成了匈奴的加油站。匈奴败给汉军之后，跑到西域去吃拿卡药一番，很快就能恢复体力。汉武帝曾多次派使者联盟西域，无奈西域诸国被匈奴打怕了，不认汉朝，尤其是最西端的大宛国，还公然斩杀了汉朝的使者。于是汉武帝派李广利将军两次征讨，深入西域，降服大宛，还顺手灭了轮台、玉城两个小国，汉军声威传遍西域，敲开了西域的大门。汉朝与西域开展贸易，互通有无，又沿途修建堡垒防御匈奴，西域诸国望风归顺，纷纷遣使来朝。打通西域是汉武帝留给后世的宝贵战略财富。汉宣帝时正式设立西域都护府，西域从此成为汉朝一员。匈奴的市场遭到极大挤压，逐渐陷入内部危机，分裂成南北两部，南匈奴归顺汉朝，北匈奴则在汉军的连续打脸之下彻底混不下去了，选择退出游戏，在东汉年间向西迁徙，永远地消失在历史的记忆中。南匈奴则逐渐与中原融合，在商汤灭夏2000多年之后的南北朝时期重新融入中原文明，也为华夏血脉带回了大漠枭雄、骁勇奔放的基因。而这一切的故事都是从汉武帝反击匈奴的决策开始的。如果把我们的古代史比作一家大公司的发展史，秦始皇打造了他的核心框架，汉武帝则在反击匈奴的过程中开拓上市，极大地拓展了战略市场和影响力，使他成为真正的国际大品牌。汉朝的疆域东起朝鲜，西到西域，北起长城，南到南越，在秦朝的基础上实现了进一步突破。汉朝的使者商队走过河西走廊，沿着丝绸之路穿过西域戈壁，最远到达欧洲的罗马和北非的埃及，使地中海两岸都远远望见了这个东方大国的身影。咱们常把秦皇汉武相提并论，因为他们都是了不起的奠基者，在历史的少年时期闯出了一片辽阔的天地，为后世千年铺好了精彩的舞台。汉匈之战就跟您聊到这里。在汉武帝之后的96年，强大的西汉被一位奇葩的权臣打断了，这就是王莽。很多人看了王莽的所作所为，都说他像个穿越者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极简历史系列的下期视频就为您带来王莽篡汉的历史，请您多关注。我是新阳，用漫画为您轻松演绎有趣的故事。如果您有特别想听的故事和题材，请在评论区留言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麻烦您3连关注，感谢您的支持。